爸妈纵容他冒充骗钱骗婚骗我生小孩。眼前这名情绪激动的女子名叫梁蓉，原本生活富足的她，自从一个男人的出现后，便彻底改变了她的命运。开了两年多网约车吧。网约车？滴滴车。滴滴车是吧？嗯。啊，你这个做滴滴司机是不是特别辛苦啊？蛮辛苦的，每天要12个小时以上。12个小时以上。要不然一个月就达不到8-9千块钱的收入吧。梁蓉作为一个单亲妈妈，有3个儿子要抚养，生活压力可想而知。因为我3个孩子无力抚养，现在老大就是给他奶奶在养，我现在养这个老二跟老三3个孩子，然后每个月那个银行贷款要还7000多，在这个孩子给人抚养就是5000块钱，每个月开支在14000。可谁又能想到，如今落魄的梁蓉曾经还是一位叱咤商界的单身女人，在高档小区买了一套房，还拥有自己的私家车。她与大儿子与二儿子的父亲开了一家公司，梁蓉是法人。因为常年分居，虽然生育了2个儿子，但一直没有办理结婚证，两人最后也是和平分手，大儿子归男方，二儿子归他。两人分手后，梁蓉还获得了一笔不菲的补偿金。可自从认识一个叫做王浩的男人后，彻底改变了她的生活。之前还可以，但是遇到了这个人之后，我就生活变得一塌糊涂。遇到这个王浩以后，就这个男的是吧？嗯，就在滴滴群上面认识的。认识了他，告诉我，他说他来照顾我。原来2017年12月份，梁蓉在滴滴群里认识了王浩，此人自称是从事工作，有一定社会资源，能帮人办事。群里的人都对王浩的身份深信不疑。后来王浩得知梁蓉经济条件不错，而且是单身，于是不顾自己比梁蓉小9岁，开始追求起梁蓉来。或许也是因为自己经济条件优越，才让王浩盯上自己。王浩为了博得他的欢心，下班回来后两人一起做饭，而王浩每次回家都是穿着警服。在他过生日的时候，这个比自己小9岁的男人竟然送给自己999朵玫瑰花。梁蓉从来也没有收到过这样惊喜的礼物，于是梁蓉动心了，同王浩谈起了恋爱。不久梁蓉就怀上了孩子。虽然在第一段感情上受过伤害，但与王浩的这段姐弟恋让两人感觉到了幸福的存在。特别是第3个孩子的来临，让梁蓉对未来充满了向往。可梁蓉万万没想到，这个曾经送给自己999朵玫瑰的小男人，竟然是另外一个女人的合法丈夫，并且有2个孩子。一切都是一场骗局。王浩曾经拿着假离婚证给梁蓉看过，王浩的父母也在电话中证实儿子已经离了婚，因此梁蓉对王浩离婚一事深信不疑，对王浩放松警惕，才让王浩轻易进入了自己的生活中，而前前后后给王浩转账了8万多元。虽然这些钱通过警方追了回来，王浩也为此付出了代价。在这段感情中，梁蓉确实受到了极大的伤害。当初梁蓉相信了王浩的谎言，在2018年底她怀上了王浩的孩子。可就在临盆之际，王浩却突然像变了一个人，对梁蓉不管不顾起来。曾经甜蜜的姐弟恋一夜之间变成了孤家寡人，梁蓉非常伤心。你叫什么？叫王浩。我叫什么？梁蓉。你是不是我老公？是。我是不是你老公？是。应不应该亲一个？不应该。我问，再问你一遍，应不应该亲一个？不应该。你确定？嗯。孩子出生到现在已经11个月了，王浩不仅没有尽到一个做父亲的义务，甚至还质疑起孩子的血缘。在当地派出所的协调下，双方做了亲子鉴定，结果证明孩子是王浩的。孩子出生后，王浩一家人都没来看过这个孩子，甚至在梁蓉去找他们理论时，还遭到了一家人的辱骂。梁蓉决定再次找到王浩家，为孩子要个说法。一见面，梁蓉就指责王浩的父母袒护儿子，双方顿时吵了起来。原来梁蓉提供的亲子鉴定报告，王家人并不认可，而且提出要重新鉴定。就在这时，王浩回家了。王浩也称他对该鉴定机构并不信任，同样也质疑鉴定的真实性，所以提出要进行2次鉴定。这一切究竟王浩的真实想法，
还是想逃避责任呢？气得梁荣大骂王浩冒充进行诈骗，欺骗自己的83000元钱。王浩则称他已经受到了法律的严厉制裁，被法院判处3年徒刑缓期3年执行，目前正处于缓刑期。在梁荣的家里看到两张美容床，他称因为有三个孩子要抚养，经济压力巨大，所以在开滴滴车之余还在家里做美容赚取生活费。梁荣用奇耻大辱来形容这段感情，自己曾经也是身价几百万的女老板，却被一个比自己小9岁的男人耍得团团转。在刚认识王浩时，他手中还有28万，但是自从认识王浩后，他不光人财两空，而且名声尽毁。更让他生气的是，面对自己的孩子，王浩却是百般抵赖推脱。梁荣再次找到了王浩，要他为孩子的事有个交代，可王浩却指责梁荣是个不简单的女人。他那个第一个姓啥子他不晓得，要是那个第一个姓啥子不是跟第一个姓啥子不是亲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对，他是干啥生的，但是他是跟哪个生的他也不晓得，你看他也不晓得那个人的名字。他叫做大仔呢？大仔是大仔，他跟我讲过，嗯，他是原来跟山东跟青岛一个人生的。他现在生了3个崽，嗯，有3个不同的父亲。对，我感觉女人的经历可以说可以讲很丰富，我不敢很复杂。王浩说梁荣其实并不像表面上看到的这样柔弱，三段感情生育了3个男孩，每个孩子的父亲都不一样，这是与梁荣两个人生活在一起的时候了解到。王浩坦诚因为当初的心猿意马，和这样一个比自己大9岁又有如此丰富情史的女人做出了荒唐事，如今悔之晚矣。我为他生了儿子1个月的时候，他忍心处心积虑的来这样害我车没有了，害我借高利贷，然后欠我的钱一直不还。你可以做法律程序。王浩认为之前两人的经济账以及情感纠葛已经成为过去，他也为此付出了代价，现在他只想把孩子的问题解决掉。孩子还没有上户口，眼下面临的就是孩子的抚养问题。两人约定一起到司法所进行协商，梁荣表示他养3个孩子的确无能为力，因为自己要开滴滴维持生活，因此他只能把孩子托付给自己的一个朋友代为照看。梁荣提出要王浩为孩子上户并由他抚养，自己每月会适当的为孩子购买婴儿用品，另外还提出要王浩支付自己10万元的补偿。前两条诉求王浩表示可以商量，但是对于10万元的补偿，王浩则表示自己无法接受。调解员认为双方分歧较大，希望两人先冷静一段时间，1个星期之后再到司法所进行调解。两人均表示同意。在这场纷争中，王浩从一开始就动机不纯，编织虚假身份骗取他人感情，对家庭而言违背道德，伤害妻子和孩子，触犯法律，最终因此受到应有的惩罚，让世人所唾弃。而梁荣因为对待感情不谨慎，3段情史3个孩子，对于感情太过任性，往后余生里他也要为这一份任性付出沉重的代价，教训实在太深刻了。这也告诉屏幕前的我们，感情并非儿戏，如果你草率的对待感情，最终你会悔恨终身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。